鸟尽弓藏，听成语故事，习古人智慧。优图笑谈成语篇第105集。示意：飞鸟射尽之后，就将弓箭收藏起来。比喻事成之后，有功之人却遭到杀戮或疏远的命运。于本《淮南子·说林》。点源：淮南子·说林，狡兔得而猎犬烹，高鸟尽而强弩藏。注解：强弩进度强硬的弓，并可参考《文子·尚德·史记》卷四一《越王勾践世家》。典故说明：刘安是汉高祖刘邦的孙子，世袭封为淮南王。他善于文辞，受汉武帝宠爱。武帝曾命他做一篇《离骚赋》，他仅花一个早上的时间就完成了，文思敏捷，可见一斑。刘安与门下食客方士合着《淮南子》一书，内容多为道家思想，并融汇了先秦各家的学说，今日仅存那篇于皆散矣。后来刘安因为谋反的计划泄露，自缢而死。淮南子说林中提到狡兔捕获了，就把猎犬烹煮来吃，高飞的鸟射箭了，就将弓箭收藏起来，意思就是事情成功之后，有功之人已无利用价值，不但没有得到应有的奖赏，反因才能出众受到猜忌而遭到杀害或疏远。后来鸟尽弓藏这句成语就从这里演变而出，用来比喻事成之后，有功之人却遭到杀戮或疏远的命运。用法说明：一，他甫一上任就开除了浮选有功的部署，真是鸟尽弓藏。二，历史上能有几位君王坐稳地位后不对功臣来个鸟尽弓藏的。三，张良就是懂得适时急流勇退，才能避开如韩信鸟尽弓藏的下场。四，有些公司为求降低经营成本，把老职员资遣，真是标准的鸟尽弓藏。五，明升暗降，正是老董所使的鸟尽弓藏手段。我看你还是退休回家韬光养晦算了。六，他看出来这些人可以共苦，却不可以同甘，因此早安排了退路，以免惨遭鸟尽弓藏的厄运。鸟尽弓藏比喻事成之后，有功之人却遭到杀戮或疏远的命运。恭喜，今天你又学会了一句成语。听成语故事，习古人智慧。优兔笑谈感谢您的观赏。